6年车龄的吉姆尼被我整备完之后，已经过去了大半年的时间。我也开着它去探索过新世界，追求过我自己的越野梦。期间，我也一起穿越过白雪茫茫的雪山和一望无际的沙漠。 也从未出现过机械上的问题，不过最近我倒发现一些毛病，比如说怠速抖动、油耗高、跑山路的时候功率明显感觉衰减比较严重。我打算把这个发动机给它拆下来，看看到底哪里出现了问题。行动。当初我还是一个天真而又爱哭的孩子。终于是把发动机给干下来了，这个就是 1.3 的排量的发动机，然后进气道里面积碳比较多，把它全部拆解了，看看内部的情况怎么样。兄弟们，你们来看。 你看这发动机里面的积碳，你看都成颗粒了，这就是之前车主保养不好造成的问题，然后公里数也大了，产生的积碳。我们来看一下这12万公里的发动机里面的状态如何。取下缸盖。哇，兄弟们，你们看里面的积碳，没想到这跑了12万公里的活塞顶部上面积碳这么多。最主要是这个活塞环里面的积碳，它会卡住活塞环，再开下去，后续可能会拉缸。我最近也研究过这方面导致积碳产生的问题。我看有很多明星博主在推这个行驶2合1的燃油宝，和传统燃油宝不一样。听说这玩意儿能清除发动机内部的积碳，而且还能疏通3元催化，1瓶顶多瓶。我全款拿下了，来，正好做个测试，看它到底行不行。 把这个满是积碳的活塞和火花塞浸泡在燃油宝里面，看是个什么样的效果。OK， 让它们浸泡一会儿，计个时，计时10分钟。这个效果虽然看上去没有那么明显，但可以明显的看到液体已经变浑浊了，而且上面的积碳颗粒也在慢慢的脱落，这也挺不错的。等修好发动机之后，然后加上几个周期，这样发动机以后就会非常精神，然后功率也能保持充沛。有需要的车友也赶紧试一下吧，把其他的配件全部清洗一下，马上开始给它组装。兄弟们，你们看，这也是老的钢套，已经把它压出来了。然后这是新活塞，这一次给它唐压缸装上新的钢套，才能保证它们之间配合间隙，钢压才能比较充足。 现在所有的零件全部都已经清洗完毕，而且我还找到了全部的原厂损耗件。然后现在是时候该把这所有的零件全部给它组装到一块了，开搞！非常丝滑。什么来定义丑恶？神啊，你在哪？山啊，我害怕。好了，现在发动机主体部分已经全部安装完毕，现在立马给它吊进车里面。成功吊入发动机了，然后把其他的附件也给安装上，就能试车了。 朋友们，现在已经全部装完了，哎呦，真是太费劲了。然后现在立马开始运营作业启动，不知道这一次一次性的装机能否一次性的点火？来吧，启动这台怪兽吧。好了吗？成功不成功，就在这一下了。哦！哦！哦！ 有没闪应，太棒了！整整3天的组装，兄弟们没有白费。这个跑了13万公里的吉姆尼发动机现在已经恢复到原厂的状态了。然后接下来我就要测试一下。